不能这么想，太偏激了。小姐，文字狱是每朝每代都有的事，是每一个帝王对思想的统治。我有一个问题想问你，你的先父是不是有反清思想呢？如果他有，他就该死吗？不是他该死，是他犯了大忌。也许有一天，我们这个时代会进步，人类会走到一个言论自由、思想自由、信仰自由的时代，但绝不是现在这个时代。我的意思是说，文字狱的死难者是思想的殉难者，是为理想而死的。看样子，你们一个个仍然对他死心塌地。因为在我们心里也有一股正义感，就是这股正义感让我们不顾一切地去救韩湘，也是这股正义感让我们不能抹杀皇上的好，皇上的英明。其实皇上对小燕子真是宠爱有加，他明明知道小燕子不是格格，却依然对她视如己出。如果说皇上使小燕子成了孤儿，可冥冥之中却有一股力量把小燕子牵引入宫，让皇上成了他的父亲，这不是一种很神奇的回报吗？你的意思是说，让小燕子继续当他的还珠格格，让他继续把杀父的仇人当成爹吗？有什么不好啊？只要他不知道真相，他会做一个快快乐乐的还珠格格。只要皇上不知道真相，皇上依然会对小燕子宠爱到极点。上苍用另一种形式把这个血海深仇化解。你自己也说过，报仇不是你生命的主题，你也不会把小燕子变成一个满心仇恨的人吧？是啊，所以我很矛盾。那么这个血海深仇要怎么办？你这个血海深仇要报起来并不容易，万一失败了，又有多少颗脑袋要落地，包括被你救下来的小燕子的脑袋在内。万一侥幸成功了，你却杀了一个好皇帝，成了整个中国的罪人，你的家和国比起来哪个重？尔康，我不得不承认你的聪明、你的才智、你的观察力和说服力让我自叹不如。乾隆有你这样的臣子是他的福气，可惜啊，他不知道珍惜。我就说不能和你们这些人在一起，跟你们相处久了会忘记自己是谁。我记得有人跟我说过，人生最大的美德是饶恕。谈这两个字好容易，做这两个字好难。我怕我没有这样的胸襟。为了小燕子，试试看。